菟丝则是一种寄生植物，不管是在城市还是农村都可以见到。想当初自己种菜的时候，菟丝子就非常不客气地杀死了我的蔬菜，真是让气得牙痒痒的，于是就把菟丝子全都保走了。不过现在想想真是后悔，菟丝子明明有那么多好处，该拿它回家煮汤的。菟丝子的功效与作用：一、滋补肝肾。菟丝子对于因肝肾不足引起的腰膝筋骨酸痛、腿脚软弱无力，以及阳痿遗精、小便频数、尿有余力等症状都有较好的疗效。临床试验表明，菟丝子还具有一定的壮阳功效，补肾益精、养肝明目也是它最重要的功效，适当的食用对肝肾都很有好处。二、明目。由于菟丝子对肝有很好的滋补作用，因此也具有较好的明目功效，也是眼疾患者的食疗佳品。菟丝子对于妇女习惯性流产有着很好的作用，对于体弱易流产的妇女也可起到一定的滋补作用。四、安稳情绪。适当的食用一些菟丝子兰，可以较为有效缓解心气不足以及思虑太过的症状，具有夜梦惊恐、精神困倦、喜怒无常症状的人适当食用也可以起到较好的疗效，因此菟丝子对于更年期躁郁症也有很好的效果。五、缓解疲劳。作为在医书中被列为上品的一种中药，适当食用一些菟丝子兰可以起到轻身延年的作用，同时由于菟丝子有安抚五脏的较好的疗效，所以对于虚劳症状也有一些缓解作用。菟丝子食疗方：菟丝子粥材料，菟丝子30到60克，鲜蔗克有60到100克，精米100克，白糖适量。制法：先将菟丝子洗净后捣碎，或用新鲜菟丝子捣烂，水煎取汁，去渣后入米煮粥，粥将成实，加入白糖烧煮即可。用法：早晚服，7到10天为一疗程，隔3到5天再服。功效：补肾利精、养肝明目，适用于肾气不足所致的阳痿、早泄、小便频数、头晕眼花、视物不清、耳鸣耳聋以及妇人带下、习惯性流产、固精缩尿、安胎、明目、止泻、尿有余力、遗尿尿频、腰膝酸软、目昏耳鸣、肾虚胎漏、胎动不安、脾肾虚泻、外痔白癜风。黑豆菟丝子糯米粥原料：黑豆50克，菟丝子30克，糯米100克。制作：将菟丝子用纱布包好，与上两万一起下锅，加水适量不煮味粥，去纱布包。用法：对服或单次服食。功效：补肾安胎，适用于滑胎、禁忌人群、孕妇、血崩者、腰强、大便燥结、肾脏有火、阴虚火动这6类人都不适合吃菟丝子的，如果食用可能会加重自身的症状，不利于身体健康。如果你觉得这篇文章有用，就转发给更多的人吧，关注可以获得更多健康养生小知识哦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